小朋友，你好好下。如果你赢了啊，我把这个地球仪送给你，好不好？好。好。来，我先走啊。当头炮。浸泡。啥意思？这左叠炮啊？哎呀，上嘛？浸泡。你这不是左叠炮啊？上士。上嘛？啥布局啊？出局。平车。来，上个马，你这啥布局这？跳边马。没见过，我都奇形怪状。吃炮咋办？哎呀，我真没见过呀！来，进去巡河。上校。我看你有啥高招，来，进兵。禁足。来，先把你狙封住。上个士，不急，进中兵。啥套路？我用狙吃了，我还吃你的马。你上马，你看我吃双。哎，跳那了。那我也是进去。挺好。哎呀，哎呀呀呀呀！被你见缝插针了，哈哈。狙给我蒙住了。连环吗？连环，浸泡。憋住我，还想打我吗？我靠，马不能走，走了蒙弓打死了。哎呀，上士看住，行不行？平车，你这是要干嘛呀？来，送给你吃。吃，吃了好啊，吃了我上马，踩你的马。出来，哎，啥招啊这？踩你车，白送我马吃。平车。是我马，我马不要了，来，我吃炮。吃炮，推炮，退回去了，马死了，来，死马当活马医，踩你试，你敢吃吗？进军。打我马。哎，踩了，死马当活马医，一个马换一个是一个象，够了。嗨，你看又吃一个马，哎呀，这不是白吃，白吃一个是一个象吗？这，咋了？你放着我的炮不打，你要打马，我还不理你，我打车。进军，像杀像，蒙弓啊！来，我先将就。笑笑，像像，哎，炮看着像啊！我的个妈呀！来，是给你打了，你看都给你吃光了。是我像啊，是我像。吃我象，你像平车、蒙弓、绞杀，来，再送你一个炮吃，吃不吃？你不吃我打你啊！你还敢打我？偏炮不吃。不吃？哎，哎呦我的妈呀！来，哎，双车错绞杀，咋办？蒙死我啊！来，我先将就，我再将你上香了。哎呀，这，来来来来来，先看一下，先上香，先看一下。
没招了吧？吃我泡，吃我泡泡不要了，来，我先出来，你还想给我双杯现酒？哎呀，我泡走了你双杯现酒，挺狠啊你这。来，我站累，哎呀，将军抽狙，小心点啊。你还将军抽狙？嗯，怎么办？我想想再办。我就这么干，将军啊！我进来，你现在又没有门功啊，没有双杯献酒。进去、啊！先把酒吃了，看住我的炮。退炮！退炮！嗯，我还拿你没办法了。进兵，进兵了，进兵我应该平局，对局啊，来，将军，你看你出来，我再将双车错，你还双车错，上下，嗯，这气死我了。对了吧？对。来，中兵也给你吃了。我一二三四五条大车啊，小心点。三大老虎。你多一个炮没用。多一个炮没用是吧？上来。有啥用啊？来，进兵。有用。哎呀。你是打我车啊，我以为你要平炮到这来闷攻。哎，这象又丢了。来，我过来吧。将军，我上士啊。上士，下象。啥意思啊，将军？出来。吃不了你，来，我进兵，你有啥招啊？你也没招吗你？进车，哎呀，完了，进炮打死了，看不住了，我靠！哎，举个啥无忌？认输。地球一星给我。啊，给你。拜拜了。拜拜。小朋友，好长时间不见了，我又新学了几招，我看一下你能不能吓过我。好，来，让你先走。仙人指路。来，我也仙人指路。跳马。我也跳马。平分马。平分马呀，我跳个鞭马。出车。来，我平炮，我也准备两车。平车。来，先吃你炮。平炮。嗯，我都不走中炮嘛，你走个平风嘛，有啥用啊？来，齐横车。进车。那平风嘛，双横车啊。来，我先站这个累。平车。哎呀，跟我对车啊你。嗯。你咋这样呢？不跟我，这样我哪样？来，我就霸王车，想对你自己对。进兵，来，足底炮。足底炮，跳马。来，你对不对？对。哎，好。哼哼，怕你啊我。进军。我到这里。上士。
上是来先踩你居啊，先踩我居，进居。来，我再放中炮。丁丁。嗯。强行过啊！哎，我就给你拱了。吃了。吃我像。不管你，我先打中炮。踩不踩？踩。来，打你一跤。哎呀，你也放个中炮啊！来，赶快先上个象，连环象。退军。吃我炮！来，担子炮，怎么吃？能吃上吗你？嗯哼。又踩我炮啊！来，我退，打你车。进卒。哎呀，是我炮，你看，天地炮，哎，没救了。有救。没有救出来。来，先上个士。有没有救？有救，有救。来，直接把你士打了。嗯，退居吃炮，吃我炮，吃我炮，我先将军。将军，我上来。嗯，吃我炮，吃我双炮。嗯，我还能退炮打你的马。行呀。差点丢子了，干嘛呀？我这有稻草马，你又握不了草。哼，来，我先把我的炮出来。平炮。打我去啊！嗯。你这不是走废棋吗？来，给你吃。吃了。来，换了，拱了。哎，你炮都不要了，你拱我卒呢？啥意思啊？你这是？你想将军挂角啊？你挂角也挂不死我呀！来，我就吃了，我就不信了我。嗯嗯。将军啊，来，先送你个象，你的炮不是白丢了吗？将军，来，再下个士，你挂角没用。我就挂角。来，我上来，你再将，我再上。我再将。再将，我下来。我再将。有用吗你？上来，吃了，吃个事能干啥？来，将军，下来，来，吃你双，你看，哼哼哼，将军，我上来，吃了。吃了就吃，都给你啊！哎，来，先将你一军。上来。我吃兵，你退居还绝杀了，下不来啊！来，先出来。嗯。跳马。跳马干嘛呀？看住了，兵不让我吃啊！不吃了，上马。将军。将军，我还能垫象？哼哼哼，哼哼哼，平均。哎呀，还想拱我一将啊？哎呀，
来吃马，吃马退居。你也吃我马呀？我上，哼，吃了，吃了。哎呀，皮驹叫啥呀？你这是？来下来，吃了。哎呀呀呀呀呀！狙死了。嗯。哎呀，我狙马炮啊！哎。有请下一位。好，我来，我来。还有请下一位，走。仙人指路。我就不信下不过你，来，狙击炮。肖像。来，当头炮。我也跳马。冲炮。新跑来，出去，跳进去干嘛？先不压呀，先上边嘛。出去，来，我也出去。进炮，熊和炮啊，和头堡垒啊，来，攻你，敢不敢攻？我敢攻，咋不敢攻？太好，先弃后取啊。你去哪？对对对，哎，正好吃了，你看，还打你的马。跳马。跳马，哎，再顶住你。进去。含住了，嗨，这不丢了吗？你看，上马踩双。人家回马，哎，快马把他炮踩了。快，打掉。哦，先打了呗，先打了。老子看着炮。打了。打了，双狙看炮啊！哎呀，我不踩你行不行？我上马。进炮。嗯，打我的马。上马登车，进马登车。回马踩炮，踩炮。磕炮。打我的马。进马踩车。哎，对对对，踩炮踩狙踩双了。哎呀。是炮丢了吗？对，炮给他踩了。哎。这不占便宜了吗？这上市，上市，我走啥呀？我先拱个卒。平车。平车啊，那我上马，哎，吃马来，吃马来。我炮。又打来了。哎，我上去了吗？他能打上吗？进车。哎，上卧槽马。哎，对对对，还想吃我马？你看上卧槽。那能窝嘛？哎呀，那炮狙都在坑内，时机不成熟嘛。哎呀，招死去了，死掉了嘛，死掉了。那进马踏住就行了嘛。对，进马踩你狙，哎，嗯，他能吃，他能吃死吗？你看，他能吃死吗？来上马，哎，嗯，你看腿别住了。您换马，您换马，您换马。哎，先别急，先上个试。他又拿我没办法吗？上马两火马，哎，哦，那打打混了，先把这拱了嘛，哎，干嘛还想吃我象？我象不要了，来上马再卧槽，还上马了，哎，上马靠住了，哎呦，那不上马。哎呀，卧槽，你成死马了！那我从那死马那对象踢住了的，卧槽成了死马。那马也就死了，他也中是吧？他吃马，我也吃炮嘛。哎，我也吃他马嘛。吃掉。来，吃了。哎，象又回去了，回去了。来，进车。哎。啥意思啊？不让他打中兵吗？啥意思啊？那吃了中兵，我兵吃了。哦，兵吃了马。哎呀，马给我吃了。哎呀，来退车。哦，害怕我拴住你啊？你看他现在又皮比较碰了，下地碰了、哎、没用。现在我把中炮一打，你看这边吃香。皮比较炮一了，哎，小朋友，他能赢吗？他能赢吗？出来啥车嘛？人出来了。来退局，我跟你对局，我，哼，去家伙，哎，
哎呀，忘了。好没跟啊。对、哎、白丢了。来。中兵别丢了。气泡有了，哎对，啥时一叫抓抓。你看看像他能咋地。哎呀，将军下士吃我士。我先下士。哎呀，我再上士，他不是没气了吗？皮地光，那么吃我香，吃四郎呢？来，我先将军。那没有了，没主破了吗？有啥用了？对决，对决。哎，出来，出来，出来，不是啊，出来。那这个是直接做中的。都是丢了那样子。那这个是直接做中的。哦、哎。上来，他不是没气了吗？四、哎、打掉了。不要吃你。退居了。来，你看我，卧槽，不卧槽。那能卧槽吗？你要倒挂上，哎呀，来个倒挂上，马死掉了，哎，像马着呢有，哎，我再进，这个皮局就啥了，皮局就没了，你看，来我进卒霸王局，没了，还走啥？咋没了？我上来了，黑炮一叫啥整？没起，没了没了。双居错，双居错，哪有双居错？他我就一直跟他对局，他双居错。来，回马。来，你看我就跟他对局，他怎么双居错？那这个怎么东西知道？知道吗？哎呀，声东击西啊你！叔叔这没人啊，我给你下一盘。啊，谢谢谢，看一下。你走。小朋友这还大礼炮。来，进步，出局，跳马。哎呀，嗯哼，哎呀，打你中兵的呀，小家伙。哎呀，进炮。有，他偷堡垒啊，他偷堡垒。哎呀，皮肤麻。哎，进兵小朋友。出局。哎呀，你河头堡垒就是活通马路嘛。那就不听你的，哎。咋听你的？出的很呀，确实听。你出的那个样子，还能敢听你的呢？这水皮来好好撒他的小朋友来进去，这是压马跳马。哎呀，就不听你的，这不吃爽了吗？哎，你咋办？吃爽了，那上去给踩马。哎，一个踩兵打绝。哎呀，刚踩马他。哎呀，哎，知道我费钱一样，回来回来，他真的要踩那有打我局呢。嗯，上将。嗯。啊。拱了拱了拱了干嘛呢咋办啊你心火靠不住你不知道你靠不住我怎么看到、啊、你个优势啊拱过去打他妈拱了哦你就活通了巨鹿啊我这你好来回吃双炮打住他妈平炮对妈又丢了你看哎呀、啊、来吧来吧打七把换啊他刚打吗他打了就打这个我打不打回来就行了吗咋了、嗯、打了哎呦来吃掉，啊！我替这小伙子吃掉。来吃炮，吃炮，小家伙。对，先吃炮，能吃上吗？他这个马还是死的，他。来，两把炮吃了，两把炮吃了。来，嗯，他咋吃上？吃了打回来了。进去。嗯，先吃炮。哎，我怕你，我怕你，我。进去。有点压了马。不敢压，这个人家是打了。嗯，人家这打了。哦，逼过去了，马死了。他还小的，哎，吃炮。进炮。再吃，再吃。再吃，哎，这不死了吗？能死吗？能死吗？平炮。哎呀，往地里花哨的喝，我来吹死你。滚吧，滚吧。靠得到搞啥子嘛，小伙子？嗯，哎呀，来下底炮，下底炮，你有啥子？活下活下，他要跪掉那白跪，你知道吗？下底炮拉住他，马先活下。是，哦，吃双炮呢，小心啊！来下底炮拉住他。吃双炮了，嗯，这小伙子要过多小的呀？那吃双炮，咱不丢掉了？嗯，出击。哎，来将就，强行将就，叫拉住小，他要下底炮了。哎、人家分别炮，强行跟你对掉一局，人家底炮不成啊，是吧？进狙。又吃足，将军你来，你先将军，他现在能吃上吗？来吃的，这么大的热，那个流水的娃都下不过吗？嘿，
就热不就热？大招在后面，知道吗？啊，张就啊，哎，上市。那小伙子最臭，我猜你啊，我哎。你都不理你，那中都可以过。太怕。他不理我，我怕他。山军呢？山。对，抽筋了，打人叫咋办呢？打人打过去了吗？咋了？哎呦，打个一叫抓你，打个一叫。那你封闭咋办呢？你给我说。根本不害怕。出来，出去！太绝了！咦，双军吃马，马一走就直接僵死了。小伙子最臭。双军吃马。不行、哦、不行，有冲炮，冲炮僵死了。你们臭就喝。哎哎哎！你给我咋办呢？来，老赵出来，老赵出来。你问你咋办呢？老赵出来，行不行？你就问你咋办呢？哎，咋办呢？这打双狙呢？这和小的，哎呀，将军，将军，吓得了将军，狙抽掉了，能抽掉狙吗？咋抽的？抽不掉。你给我说一下。抽不掉是？啊？你看这要是凭冲破打死，然后把狙打死了，这他能抽掉吗？这将军，将军，上市了，将军，能搞啥？这就无了。能搞啥？能搞啥？哎呀，抽局了！那抽着要退局了吗？抽局啥都能试了。胡说呢，小嘴！胡说胡说呢！就是的，那是做主嘛。将军，万幸大杀！哪有个帮你打？这跳马咋整啊？你说？哎、不用跳马，吃中士就赢了。这将军，对，直接杀中士了吗？能叫死吗？这叫不死啊！他还秦始皇就错吗？哎，将你看上来了，将军。这是这叫你咋办呢？哎、将军，我靠！我烧啥呢？烧尸，烧尸呢？不行，烧尸又烧尸呢？烧尸还死得更快、啊。不打，将军上来了，将军。屁股后面这哪走走呢？天杀无解。哟，那还不用去啊？哎，小兵都那是连杀，给、哎、你一个压岁钱啊、哦。嗯。剩下的你下一盘我赢一盘我给你一个，好不好？好。嗯，来走。平炮。平炮啊，来上马。上马，来出狙啊！出狙，来进炮封狙。进兵。进兵啊！我上边马。跳马。你跳马来，我当头炮。上士。来出狙吃炮。出狙。哎，进狙雄和。平炮。跟我对狙啊！来，让你对。对了。对，你看我多走一步卒，再多走一步马，我多走两步啊！告诉你，你吃亏了。打了。来，跳进去。跳进去。进卒。来，我进狙先吃炮。进炮，放个底炮有用吗？孤军深入，啥用也没有吗？跳马，跳马呀！进兵，拱车踩炮，有想法？嗯，来吃马，吃了，来吃了。进卒，是我的马呀、啊！踩了，平车，来，我再放个当头炮，飞象，人都不让我吃啊！嗯，这么小气啊你！去，来上市，跳马。跳马，踩我兵，来先出来，踩了，你不会踩我炮吧？哎呀，回来回来，憋住你的马，平车，又吃啊！你又吃啊你！行行行，你换光你怎么赢啊你？
怎么赢？你多吃我一个象。哎呀，哎，不对，不对，不对，你还想吃我是？我赶快上来！踩了。来，我吃马。进卒。哎，看住了。哎呦我的天哪，你看回马一个踩车踩马咋办？这不又合了吗？就这么办。嗯，看住了啊，我踩了你拱了还拱我双。来对车啊，退车。嗯，来吃炮平兵。跟我换，我吃了，你吃了，我拱了踩了，不行。来，我跳马。平车。来，我再回马。平炮。平炮。嗯，再吃，再平炮，吃马，将军，将军，我下来，咋办？马咋办？哼，不要了。哎呀。不要了，你啥棋啊你？有啥陷阱？我看一下。我吃了。哎呀，平兵一将，出我局啊！哎呀，我的天哪，有想法！来来来，进来进来。每次都说有想法，能不能换个词？那的确你挺有想法的，踩车。将军，将军，将军，我出来咋了？来，平兵将死我来。太君。哼，哎呀，来上个士。进兵。来，直接上马踩你。拱啊！哎呦我的天哪，马都不要了吗？你说你，红包你说你又没了。撇人。进炮。嗯，你这被胜利冲昏头脑了。你一个兵一个炮一个车能干啥？进车。是我的马，你看我正好卧槽一将。出来。出去了。哎呀，你这强行要强行拱我将啊。嗯，来我先进来。进卒。拱我车，躲一下！我进车叫啥？上不来了，敢吃马吗？就问你敢不敢吃？下象。哼，算你聪明啊！来，将军，上来。哎呀，我只要平车就是弹簧马，弹簧马绝杀你。但是你有这个兵，我气死了。来，我进车，一步绝杀，神仙都救不了。哼！但是我能救。进车。嗯？哎呀，哎呀！绝望了吧？平车绝杀了。认输吧。哎呀，我就差一步啊！红包给我。哎，这拜拜。